与普洱初见是在红花迎盛开的夏天，那是浪漫在一个城市的具象化，是夏天的风，我永远记得。与普洱相识是第一口普洱茶的醇厚和第一杯普洱咖啡的相负，是慢下来的小城生活。与普洱相知是踱步在茶马古道小镇的石板路，依稀听见的声声马帮驼铃。对普洱心动是见识普洱不止于此。